Omicron 病毒传染力强，幼儿又缺乏疫苗保护，父母都确诊的时候该怎么办？有一名女网友在脸书社团分享，她跟丈夫都确诊，但是才3个月大的女儿又必须有人照顾，所以第一时间就把自己跟女儿隔离在同一个房间，口罩戴好戴满之外，靠着酒精彻底的消毒，空气清净机24小时全开，并且适当的跟女儿保持距离。经过10天，夫妻俩都阳转阴，女儿也没有被传染。3个月大的小女婴躺在地垫上，被爸爸逗了咯咯笑，模样超可爱。无奈 Omicron 病毒传染力超强，如果爸妈一不小心双确诊，宝宝的防疫照顾起居该怎么办？消毒一定会啊，现在也要先隔离吗？跟家人共用的东西就做好酒精消毒。一名李小姐在脸书社团分享，谭先生在5月13、14号确诊，因为他是主要照顾者，第一时间立刻跟先生分房睡，全程佩戴口罩，空滤机24小时开着，房间被他搞得跟无菌室一样。不仅如此，上完厕所除了洗手，把手也要酒精消毒。想咳嗽要忍住滑到房门外，用过的卫生纸要立刻冲马桶。喝水、吃饭也不能在房间内。睡觉时与女儿保持距离，除非女儿哭闹、喝奶，也尽量不触碰。只要拿下口罩，就得全身消毒。如果万一是妈妈得到又要喂母奶的话，其实还是可以喂母奶，但是喂母奶的原则一样，妈妈的口沫也不要去喷到小孩子就好了。李小姐说，每天几乎用上1罐酒精消毒，经过10天后，夫妻俩都快筛阴性，女儿也幸运的没有被传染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说，她怀孕的时候曾经去接受了新冠疫苗的注射，打了新冠的疫苗，完整的保护的话，其实新冠疫苗的抗体也会经过胎盘传给这个小 baby。医师研判，除了宝宝自身免疫力强，有可能和妈妈在怀孕时施打疫苗有关。本土肺炎高峰期，若避免染疫，消毒、勤洗手、戴好口罩是不变法则。记者陈章、李佳明，台中采访到。